CPU 给我整的有点冒烟了，我从来没有接过这种 CPU， 今天是第一次，我又是自我挑战了一场直播。保质量不开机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什么电流啊？只能把它分层看一下啊。刚才扣的电源正反打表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下半部分是低温吸，上半部分是高温吸吗？你看，这不就废版吗？这搞什么东西啊？这个东西啊，这个有点不 happy 了。CPU 挖差了，这把我当好耍了。然后他挖错了，挖错的同时呢，他线也接错了。我先看一下这个 CPU 还有的救没有救吧。如果有的救的话，我们抢救一下。这个 CPU 的两个点，它是在这个中间拐弯的地方，它直接就挖在地上面，就直接开始飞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放大看一下啊，我们现在必须要把它刚才那个飞线的地方全部给它挖掉，就这个地方，这里。然后我现在是将这个地方放心好了啊，我现在挖掉的这个地方跟别人不一样啊。跟它也不一样，我这个挖掉的地方这一块全是没有用的。我现在就是必须要找到运行的，不然我等一下把这个线飞好，它还是运行内存电流，那么这个机器保质量就保不了了。所以现在我必须要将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，运行内存从目前的这两个焊点来看的话，它是有线路的。然后这原有的这两个焊点的线在这里，我们现在不管它啊，不管它。现在我们挖的是运行内存，但这个现在 CPU 给我整的有点冒烟了，我从来没有接过这种 CPU， 今天是第一次，我又是自我挑战了一场直播。哎。这两个好像是运行内存的接地角啊，测一下这个运行内存是不是接地。好，万能表先来啊，先开万能表，这个要是能修好的话，那真的是的，也是创造了奇迹了。OL，狗屎运，妈的拐这两个运行内存的点是空角，哎呦，走狗屎运了。那么现在开始啊，按照我们的传统方向来，然后刚才那个地方我挖了还不小心给它弄漂掉了，这个地方，那么现在那这个地方全部挖掉，就是这两个点明显是断了，但是它刚才接的是接在这里。将 CPU 的这个原点没接，它接的是直接把 CPU 的线直接飞到运行内存上面。好，然后现在这个洞我们要稍微修补一下啊，修补一下，把两个虽然是 OL 的这个运行内存的两个点，我们肯定是要做一个隔离之后，然后飞两根线就可以了啊。1、2、3、4，一个一个的来啊，这个时候不能两个一起来啊，因为它挨得太近了啊，所以我现在是一根一根的来，第一根搞定。然后下面那两个焊点是什么？我刚才就也是特别搞笑的地方了，他把那个原来这两个点挖掉了。把它飞上。OK， 开始分油。OK，good。然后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，哦呦，好，然后。盘圈啊，等一下马上要对它进行盘圈。滚！等一下一顿操作模糊，结果主值250，无权大，那就整个那个距离820 ，2 820。好，我们能看到刚才4个点啊，4个点，现在是4个是空点，然后2个是我飞的点，然后现在我们给它开始对它进行直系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直系的有没有出问题啊？来卡帽。好，这两个点跟原装的一样，线盘的，你说我这个盘的小圈圈是不是满分？它玻璃也碎了啊。我们仔细看，玻璃这边碎了，我们暂时不管。这个机器主要的问题是保质量。开玩笑吗？有几多了？这他给我开玩笑了，我的乖，估计要重置了。你看，好来了，按下开机键，72毫安，电流不动。那么我们现在再把它的硬盘偷偷的偷过来。看一下它电流正不正常，能不能开机？如果能开机，再拆逻辑码片，然后应该是资料就保住了。哎，刚才那个装 CPU 的时候，它上下左右横跳的时候，哎，没导致不合理，假修啊，这是假修。真实的话，它现在就是应该是大电流，但是它没有大电流，我们搞好了，完了，这个运行内存是要飞线的，就是那个运行内存肯定要飞线的，好像是这里啊。然后现在我先把 CPU 拿下来对一下吧。然后我们比对就这两个 ，here 就这里，我刚才说的就这两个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往下挖，好开始。然后我们现在这两个点我们飞的是没有问题啊，它有3层啊，它有3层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挖第一层，我们现在扩大范围挖，因为运行内存那2根线必须要飞，应该是。好，第一层看到没有？其实它第一层断了之后，你就不能再往下面挖了，它那2个点是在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应该能看到啊，第一层挖掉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挖第2层。第2层挖掉之后，它其实就可以飞线了。好，这是第2层接地，要把这2个点接地。好，将这2个点直接进行接地之后，再进行操作。还好我有给它预留空间，如果没有预留空间的话，这个接地都不好接了。
然后现在这个还是有点压力的，要从这个地方慢慢，就跟掏老鼠洞一样的掏到运行内层，把它接地。如果刚才我们就进行接地，那么现在这个机器就已经创造了奇迹了，它又被我们强行资料保住了。好，一个，然后我们现在横一根线上去，然后这一根线不能长，更不能短啊，长短要是匹配不上，等一下这个接也接不上。还有一根，不得，这个就不用测了啊，直接就是我们从显微镜下面就能看到这根线100%的已经焊好了。这一次我油就挤得不多了啊。来，开了没有？妈的乖，就是没有2个接地，没有回路，导致运行内存电流。嘿，这个机器真的是能从鬼门关救回来了，运行内存都挖到了，我还能开机，我还是有点跟做梦似的，真的是就跟做梦似的哇，牛逼啊！17亿的屏放在上面也能显示，估计也能触摸，漂亮，搞定。